醒醒，我们可是可以见到医生了。老伯，宝贝，宝贝要你听话，不要睡着了，不要懒惰 ，OK？老伯，这世上没有一个朋友能像你这样，依然把我当成正常人，这对我来说是多么重要，所以你千万不能离开我，你知道吗，老伯？老伯。 忘了吗？我已经残废了，不能陪你玩水了。谢谢你。